开始，开始。完成了，要沉船，要沉船了，等一下。离谱啊！你让你爸我跟他同时逗笑，我一看他就，哎，我不行，我不行。弟弟那个时候的精神状态已经不是很稳定了，他已经进入一个比较高涨的一个情绪。Put it over.